家机。如果不想提前载歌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，您只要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名字、网址等可以看到产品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而你需要的沙发、大门、游泳台、鱼缸、马桶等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中美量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他提供产品质，甚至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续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，店家。家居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